魅影大家都知道吧？那么问题来了，在元气骑士前传当中，你们都拥有魅影这把武器了吗？而在元气骑士当中，同样也有一把这样的武器，没错，它也是魅影，攻击力25，耗能量9点，暴击率50，瞄准率0。在元气骑士当中呢，它仅仅是一把成武，攻击的方式非常独特，就是 biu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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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枪一个，暴击率还是非常高的，有50点。但是如果加上狂战士二技能释法齐放，如果打准的话，那伤害绝对是杠杠的存在。打 boss 也是一样哈，这个暴击率拥有50点的武器，在这个元气当中，如果暴击一旦触发的话，那个打出来的伤害还是绝对可以让我们眼前一亮的。但是呢，这些 boss 也不是吃素的，因为如果我们稍有不慎，走位失误，就这样就会被他给秒了的。当然在元气骑士前传当中，这把魅影的话更加的疯狂，那今天我们就来测评一下在元气骑士前传当中这把魅影到底怎么样了。首先呢，咱们就以机加9的魅影来进行一个测评。在这个魅影名字下面有一个炸天的炉，这个的话应该是它一个副名字吧。而以它最高等级的话，现在的攻击力是834，装备羁绊的话是精准弹幕营、弱点猛击，还有一个就是猛击。装备属性暴击力加成 45%， 物理伤害加 20%， 技能冷却速度加 20%， 技能冷却速度再加 30%。 另外锻造之后它有一个另外的属性加成，力量加16，攻击速度加24%，额外电击伤害加10%。那么面对这么稀有、等级这么高的武器，它能否征服所有的小伙伴们呢？首先，很多小伙伴们说这把武器非常适合游侠，毕竟是一个远程攻击吧。如果游侠的装备羁绊有分裂和瞄准这两个的话，这我也相信哈。如果有分裂和瞄准，打出伤害可能会更加的精确，或者说更加的多吧。但是经过我的个人测评的话，我发现这武器更适合我们的忍者了。我们的忍者呢有个分身哈，可以分身出9个影子。那这样的话，如果说有9把魅影打出伤害，那肯定不同凡响噻。你看，既能有各种伤害的加成，又有9把魅影打出伤害，兄弟们，你们说这把武器是不是非常适合我们忍者了？反正我个人觉得它是非常适合忍者的，毕竟那种9把魅影一出的感觉，绝对是可以秒天秒地秒 boss 的。就目前而言，我们可能无法看出它的强度，但等到新赛季更新之后呢，到时候就会知道这个武器到底适不适合我们忍者了。好的，这边咱们拿小编先来测试一下9个忍者一人一把魅影。你看这个远程攻击，这个小编怎么能靠近呢？反正我觉得啊，它的强度绝对是可以在小编这里拉满的。甚至我们在 boss 这里测评的时候，你会发现9把魅影齐出，哎呀，这感觉秒天秒地秒 boss 绝对可以应验了。看见没有，看见没有，这 boss 就被我们简简单单给秒掉了。再或者说你没看清楚，再来一个 boss 来试一试哈，这个 boss 也是非常强大的，9把魅影齐出，哎呀，我的个乖乖，这 boss 也被秒了，这强度直接拉到巅峰啊。不过它到底真的如传说中那么强大的话，就只有看新赛季了。我们只期待新赛季能开出更加强大的 boss 和小编来试验我们这把武器的强度到底是否真的如传说中那么强大呢。